我就是谭竹，今天是我第一次露脸，很抱歉以这种方式认识到大家。其实对于这段感情，我真的很后悔。猫猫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八九。最近重庆21岁的胖猫事件啊，引发全中国的热议。那上周我还做了一支关于我妻之死的中国夫妻在加拿大，对吧？那这个同样在中国跟加拿大的华人圈啊，引起了共鸣。但是这次啊，角色对调了，变成了男方在交往期间两年内无怨无悔的掏光约230多万台币的积蓄，就是51多万人民币啦。给大他6岁的女朋友，最后这个女友啊，长期都要使用冷暴力榨干男方所有的价值之后啊，果断分手，胖猫就去当屈原了。那这场事情呢，引发非常多中国人的共鸣悼念，同时啊，也有很多的恶职店家吃人血馒头，赚最后一批同情彩。而今天的重点啊，我也想分享给台湾人听听，因为我觉得这不关国籍的事情，也有可能发生在我们任何一个台湾人的身边。凡是一个有血有肉的人啊，不论政治立场，看了应该都会蛮难过蛮惋惜的哈。2年多前啊，湖南19岁的胖猫在网络上认识了25岁重庆的谭竹，双方展开了900多公里的异地恋。而胖猫的工作啊，是代练陪玩，一场游戏可以赚20块人民币左右，换算就是88块台币。那这两年期间呢，女友不断以各种的借口啊，跟男方讨钱，男方省吃俭用的，几乎把自己赚来的90%啊，都给女生了。那平时点外卖都不敢点超过10块人民币的，那就是台币44块。而他啊，也非常少吃肉，并且在自己的微信签名上标注了，我不想要再吃菜啦，我想吃麦当劳啊。那我们都知道，麦当劳等素食在现代的社会上啊，已经算是穷人或是偏学生族比较常吃的食物。当然有些小康家庭的人或是有钱人偶尔本来也会吃一下过过嘴瘾，但这个世界上啊，物价都在涨，唯有麦当劳的涨幅是低于标准时薪的涨幅，这个在全世界都是如此的。所以可见胖猫的生活品质是如何了吧，连素食都快吃不起了。而双方在交往1年后啊，女方常常 PUA 他说要分手，因为受不了异地恋了，所以啊，胖猫就决定从900多公里外的湖南搬去重庆。而女方一开始也说好啊，会跟男方同居，男方也一直都是以结婚前提去交往的。没想到胖猫到重庆之后啊，女方让他自己在外面租房，不会跟他同居，也不会跟他有过多的肢体接触。最后女方说啊，又投资开花店，让男方继续多赚一点钱给他。而女方在开店之后啊，经营不善，每个月都在亏损。也时不时会问胖猫啊，你是不是还有偷藏一些私房钱呢？你这个月给我的钱好像有点少了。而在今年的4月10号啊，女方又跟胖猫提出要分手，而胖猫啊必须承担花店的每日亏损，包含员工的费用啊，包含这个材料费啊，因为啊这个花店是你给我钱开的，所以你要承担亏损。胖猫又转了60000多块人民币给女方，而且女方要求啊，在转账上面的标注写是自愿给钱的。最后求助无果的肥猫啊，把自己身上最后一笔740块人民币的存款拿去女友的花店买了花，最后当屈原了。那许多中国网民看到这件事情发酵之后啊，纷纷表示同情，被女方 PUA 了。非常多中国网友在这几天啊，都跑去事发地买一些好吃的，包含胖猫生前想吃而不敢吃的食物啊，麦当劳啊，各种的饮料啊，对吧，都跑去江边悼念这个胖猫，希望啊胖猫在天之灵可以吃到，下辈子也可以吃好的，不要再遇到这样的事情了。而这个其实也蛮正常的，在台湾跟中国的传统宗教观念里面，本来就会拿一些食物去纪念想要纪念的人，对吧？但是夸张的来了，很多接到订单的餐厅啊，跟饮料店啊，手摇饮啊，直接装了白开水或者是空的包装，里面什么食物都没有，收一样的钱，让这些中国网友拿去江边悼念，结果现在被揭穿了，一堆店家出来道歉。到了空包的，全是空包，全是空包啊！真的是非常可恶啊！人血馒头吃成这样子了，继续滥用中国人可能仅存的一点良善跟良心，他们在这个社会上已经没有什么互信了，路上遇到老人跌倒都不太敢扶了。相比其他国家来说啦，那你们这些坏人、这些坏蛋，继续加深中国人不敢帮助他人的行为，然后呢，又在网络上说，哎，怎么都不中国人不帮助中国人呢、啊？就是因为你们造成的。在中国帮助他人代价远远比欧美日韩还有台湾高出太多了。先前在中国不是传出啊，好多人因为救人反而被告，哎，你压断我肋骨了赔钱，谁让你救我的、啊、你救我的时候还不小心非礼我了，我要告你。哎，谁让你弟弟，谁让你哥哥救我的、啊、他因为救我而牺牲，那是他的事情。那我们算一下胖猫这两年期间啊，
给女生51万人民币，一单游戏一场游戏赚20块，那这样换算下来，他要打25500场游戏啊！一场游戏我们算30分钟好了，一天不睡觉不吃饭不上厕所，只能打48场，一天24小时嘛，1个小时2场，那他等于要打531天，24小时不吃不喝不休息，2年也才730天而已。那他不可能不睡觉不休息不吃饭，对吧？那我们把要睡觉要吃饭要休息的时间平均到730天里面，估计算一下赚到一样的钱啊，他一天要打18个小时以上的游戏，那一天就是要打36场以上，这样平均下来他一天休息吃饭睡觉还有等等的杂事啊，只有6个小时，那这样也要花708天才能赚到这样的钱，而这个还不含平台抽成费。那如果把平台抽成费含下去的话，我估计他的时间更少。女方还在此期间啊，抱怨胖猫啊，常常不回他或是消失，给不了我情绪价值。需要你的时候呢，你都在打游戏。而女方还曾经跟他朋友说啊，他自己是女同，非常讨厌男生，也讨厌男生触碰他身体的任何部位。结果你现在又说你跟胖猫是男女朋友，是纯爱，人家把你当结婚对象，未来是要有孩子的。结果你呢？你只是因为有人喜欢你就骗他 PUA 他，然后让他为你掏心掏肺，而胖猫走之后女生表现的好像跟自己没什么关系一样啊。直到最近这几天他被延上，还反过来呛那个胖猫的家属造谣，他哪里有给我50万人民币这么多啊，顶多给30多万吧。最后啊，与胖猫家属协调退了13万人民币的钱。你身上还有13多万人民币，然后你说你花店经营不善，没有资金动下去了。而女方还在网络上呛说要提告所有的中国网友跟胖猫的家属，对吧？谁说我不难过的？胖猫走我也很难过啊，我这几天都非常的难受，很颓废呢。当然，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难过？你被延上的那一天起，你食不下咽，不是因为胖猫走，而是因为你被延上。如果你爱胖猫，你爱你的男朋友，你根本不会让他背负所有的经济压力，然后让他过得这么不好。通常来说，我们如果看到自己的另外一半过不好，我们都会很心疼，对吧？他看你会心疼，那你看他怎么不心疼？因为你根本就不爱他。事实上，你反而要给他更多的情绪价值，对不对？因为你掏光了他所有的积蓄，你反过来说男方没给你情绪价值。请问他花时间给你情绪价值了，他还怎么赚你要的钱呢？对吧？你还说什么你把他给你的钱都存下来以后要结婚买房子用？你给他了一个饼，你给他了一个梦，你不是说哦，胖猫我已经不爱你，我跟没有跟你想要任何的关系呢，对吧？然后胖猫还主动给你钱，并不是这样的。你怎么会说出这么不负责任的话呢？事后还像个陌生人看戏一样，直到被延上之后才出来。当一个人中了煤气灯效应跟 PUA 之后，是很难走出来的。那我认为这个比我妻之死夸张100倍以上。当然，如果在基于法律上来说，男方如果是自愿给的，很难说有没有犯法啦。因为画这个饼啊，我们又要结婚要买房啊，这个在法律上不知道够不够的成诈欺啦齁。像是这个女方还说，我就是因为知道她一直在吃外卖，很不健康，很不营养，所以啊，有时候我家如果有做饭的话，会喊她一起来吃。那你为什么要跟他要那么多钱呢？你让他赚的这个钱去吃好一点，不是很好吗？不是很理解，打断了你一条腿，然后给你一个拐杖，说你看我好心疼你。这招啊，我怎么感觉有点似曾相识啊？你看，即便是女生自己的花费啊，跟闺蜜吃饭啊，去吃烤肉，先打疫苗，还房贷，还你自己的房贷，考驾照，买汽车，这些钱通通都是男生帮你付的。有时候呢，给你520，因为我爱你这个谐音嘛，当然不是台湾的总统就职大典那一天啦，你还要求他应该要打给你5200块，而不是520，这么少，你说你爱他，你说你心疼他。台湾啊，有一部电影叫做《恶女》，大家可以去看一下，类似这样的剧情跟情节啦，但没有像重庆这个竹坛这么夸张。而《恶女》这部电影里面的女生啊，是有给男生很多的情绪价值的，也是确实有帮助到这个男生的。所以啊，还是跟各位观众说一下，我们没有办法控制别人的想法跟善恶，但我们能做到的是不要让自己变成这样的人。如果不喜欢对方，就不要压榨对方，不要利用他对你的喜欢压榨他所有的这个劳力价值、金钱价值、任何的价值。如果你很爱一个人，很喜欢一个人，他这样对你，你应该也不会好受。当然啦，如果你明确告诉对方你不想跟他交往，你不想跟他有任何的往来，对方还继续骚扰你的话，你可以告他，但你不要利用他人这样的这个行为来图利你自己。有些人可能没有什么恋爱经验，不知道面对这方面的 PUA 该怎么做。
当然啦、啊、我也希望大家可以藉由这个事件啊，如果你自己可能面临到 PUA 的话，你自己要去学习。那当然，如果你发现你身边的亲朋好友有陷入这样 PUA 的状况的话，一定要给予及时的帮助。所以啊，我们不要让自己成为这样子的人之外，不管是男方或是女方啊，我们都不要成为这样的人，也不要轻易的基于不爱自己的前提之下先去爱别人。你对自己或是对自己的父母可能都没这么好了，对吧？那对于一个给你画大饼然后没有给你任何收获的人啊，压榨你的这些人啊，真的不值得你付出啊。那有些粉肯定会出来抢胖猫是出自于自愿才给女生的，所以呢，你们这些人在圣母什么呢？这不是圣不圣母的问题啊。通常如果你会讲这些话，代表你的观点跟这个女生是一样的，因为通常人只会去护航自己类似或是相近的价值观，对吧？只是你还没有遇到可以被你压榨的人而已，但你心里其实是想的，不然你不会护航这样的价值观，对吧？所以祝你啊早日被挡铁拳吧。今天影片到这里结束，喜欢记得订阅，我不喜欢记得一定要把我封锁。